同行们大家好，我是树根朽木。监狱是个人人谈及色变的地方，以前的香港监狱更是如此。可其中又有哪些地方让人们如此畏惧呢？或许是因为自由受到限制，也或许是因为犯人们的待遇太差，但最令人恐惧的则莫过于私刑。放在当年，每个犯人进去都要掉一层皮，有时候甚至部分黑警甚至比犯人还要坏。让我们一起去回顾数十年前昔日那个黑暗的香港。1968年，律师陈兆康帮古惑仔红孩儿打赢了官司，谁想对方设宴款待的时候和黑警起了冲突，被腰肌吃鱼的陈兆康便以袭警的罪名被捕入狱，关押了9个月。陈兆康一路上忧心忡忡，可红孩儿则是一副轻车熟路的样子，自己本就是监狱中的常客，自然是没什么好怕的。来到监狱之后的第一件事情便是理发，有位犯人一边帮红孩儿理发，一边与众人闲聊。陈兆康震惊地听到，眼前这位犯人竟然在监狱里已经待了20年，而他接下来的话更让人心酸不已。20年的沧桑变化，监狱外的种种早已经是物是人非，如今虽然是出狱在即，可自己实在不知该如何面对陌生的世界，甚至早已经没了亲人，还不如一直待在监狱当中混吃等死。陈兆康听后只是久久无言。接着一行人又被带到了办公室训诫，有个打了的犯人问他们是否有想喝的东西。如今监狱改制，刚进来的犯人可以点一份饮品，好几个人一听还有这样的好待遇，不假思索就答应下来。当轮到陈兆康时，幸好那红孩儿一脸警惕，出言未及拒绝，突然原本还翘着二郎腿的狱警们就站了起来，把没有点餐的3人赶到一旁，然后便对着剩下的人开始拳打脚踢。陈兆康见到犯人不仅被耍，还要被下重手殴打，顿时义愤填膺，直言狱警也没有权利殴打犯人。就在此时，当对方准备给他一个下马威的时候，监狱长却及时赶来。陈兆康原本还指望那监狱长会给自己主持公道，可谁想对方和狱警也是一丘之貉，不仅对犯人的言辞变本加厉，还威胁他不要搞事情。这陈兆康说白了也是个聪明人，自然明白了监狱长的意思，就是有话也不要说出口。虽然说他十分看不惯对方的做派，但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，他选择了隐忍，只等待一个契机，便可如同山洪一般爆发，将那些草菅人命的狱警打入18层的地狱。一旁的红孩儿接着陈兆康竟然和狱长针锋相对，心中不免有些担忧，便向他介绍起了监狱中还需要注意的人物，更是特别提醒有一位叫做诗人仓的狱警，听说他心狠手辣，坏事做绝，更传闻在黑道上也颇有实力，可谓是黑白通吃，哪怕再桀骜不驯的犯人都会畏惧他3分。很快陈兆康一行人就被带到了犯人们的娱乐场所，这里宛如一幅浮世绘一般，一时间陈兆康都觉得有些许恍惚，还未来得及多想，便被红孩儿带来见了一位监狱老大鸡哥。因为这陈兆康作为律师在外名声远扬，而且经常给江湖人士辩护，再加上红孩儿的情分在其中，鸡哥也是乐得照拂一下这位初来乍到的新人。可下一秒，和谐的画面就被一个声音打破，来人唤作老鬼，曾拜托过陈兆康帮自己打官司，但依旧被判了7年的牢狱，所以在此刻想要趁火打劫，将之前的诉讼费全部要回来。谁想陈兆康闻言之后反唇相讥，按照对方当年持械吸引的罪名，起码有20年的牢狱之灾，自己帮他减刑到了7年已经是仁至义尽，如今反而被人倒打一耙。好歹鸡哥和另一名监狱的老大白炸十分见不惯老鬼的所作所为，打定了主意要护住着陈兆康。再加上老鬼见对方人多势众，也不好触其眉头。正在这一筹莫展之际，石仁仓带着手下进来，不分青红皂白就警告了陈兆康一番，又示意手下前去让他吃点苦头。下属们对上司的心思自然是了然于胸，下令要让陈兆康左眼黑，那意思就是要将他的左眼打肿。鸡哥等人见状也不好再说什么，众人只能做鸟兽散去。到了中午，陈兆康肿着眼睛和犯人们一起吃饭，竟发现红孩儿的碗中还有着肉排，甚至大方地分给了众人每人一块，这次也让他有些不解，监狱当中不是应该难见荤腥吗？直到听了鸡哥的解释方才恍然大悟，
原来只要有钱，在监狱里想吃什么都可以弄得到，但如果没钱的话，犯人则会寸步难行。陈兆康本想质问这监狱当中怎会出现如此场面，但听到监狱就是背地里的大东家之后，顿时就沉默了。他一个人那肯定是无法撼动如此的庞然大物，他本想要安静的吃顿饭，可老天偏偏不让他如愿。食人仓将之带到值班室，不仅嚣张承认是自己派人打他，还变本加厉地揍了他一顿。陈兆康此刻也不知道到底是哪里得罪了对方，而且在现实当中双方明明就互相不认识。原来当初自己打上的黑警正是食人仓的表弟，对方如今打来电话更是许下重金，希望能让这食人仓帮自己出一口气，以至于他现在遭受了如此无妄之灾，浑身挂彩。要说监狱当中每晚最大的乐趣便是赌钱，有的犯人们出手阔绰，甚至连门外的狱警都会押上一把，可赌运不佳的鸡哥只能待在床上干瞪眼，而陈兆康也闲来无事，便与之聊了起来。他一直很好奇为何白色的衣服与他人不同，中间有一条橙色的标志带，鸡哥则告诉他那是危险人物才能穿的，而且自己本人其实也有一套。这一下子吓得陈兆康立马便闭了嘴。另一边，老鬼的钱全部输光，自然是心情不佳，见了陈兆康竟然悠闲地躺在床上，于是便借机发挥，非要他还了一笔本就不存在的钱。而赢钱的白炸一边顺嘴嘲讽了老鬼，一边又将钱卷进衣物当中。此刻那老鬼见此情形，脸上自然泛起了不怀好意的笑容。到了深夜，犯人们都在熟睡，那老鬼却悄悄地爬下了床，用绳子将白炸放在肚子上的衣服给勾走。他一脸得意，殊不知这些小动作全被另一位犯人看在眼中。到了第二天，醒来后的白炸找不到衣服，最后竟然在陈兆康的床头发现了。虽然说很显然他是被陷害的，可脾气暴躁的白炸压根不听解释，一口便咬定是小陈偷了自己衣服，于是便让他将其中的钱还回来，不然就要他好看。两方争执不下，富有正义感的狱警终于出来解了围，白炸只好晚上再回来算账。这正义的狱警一直都很欣赏陈兆康，所以十分担心白炸的秋后算账。反观的陈兆康被逼无奈，也只能尝试着去申请人身保护令，可惜最大的难题就是食人仓从中作梗，自己压根就没有机会见到监狱长。果不其然，陈兆辉的申请被驳回，连带着红孩儿几人也全被食人仓赶到了绞刑室干活。这里乃是个凶名赫赫的地方，许多犯人都惨死其中。等到晚上回到宿舍，白炸则决定按规矩办事。一群人来到厕所，结果他并没有对陈兆康动手，反而对着一边幸灾乐祸的老鬼痛下杀手。原来是那名犯人早已将真相告诉了他，但陈兆康立马便阻止了白炸。大家本来在监狱当中都充满着戾气，如今再用暴力去解决问题，说不定日后恐怕还要酿成大错。白炸一听也便没再追究。在数日过后，陈兆康的姐妹听到自己入狱的消息，匆匆忙忙地从美国赶来探监，见到他鼻青脸肿的样子更是心疼不已。陈兆康则觉得这并不是什么大事，也就没有过多解释，交代几句之后便回了监狱。在这期间，食人仓一直站在门后观望，等到探监结束过后，便立马与陈家姐妹搭上了话，声称那陈兆康在狱中过得并不好，经常遭到犯人殴打。姐妹俩一听顿时就慌了神，食人仓则安慰起来，表示一切有自己，更是顺利拿到了陈姐的电话号码。到了第二天，他便约见陈姐，先是跟他说起了弟弟在监狱中是如何被欺凌，接着又表示自己数次仗义相助。陈姐听后瞬间便觉得有了主心骨，希望他能够继续帮忙。食人仓则顿时原形毕露，将咸猪手伸向了对方曼妙的身躯，这是当姐姐的生怕弟弟出事，只能咬着牙接受了。另一边，犯人们放风的时候，陈兆康一人躲在角落勾画，正义的狱警见状就走了上去，正好陈兆康也有事相求，原来是自己的妹妹生日快到了，以往自己会陪在妹妹身边，可如今沦为了阶下囚，只能画个生日贺卡聊表心意，希望这位狱警能够帮忙传递出去。心地善良的狱警爽快的就答应下来。次日他将贺卡交给陈妹，一时间有些许的伤感，兄妹间的感情一直很好，可惜如今出事之后都没有人能跟他说一句生日快乐。这正义的狱警看穿了女孩心中的心思，自作主张希望能够代替陈兆康帮他庆祝生日。
只是女孩一想到哥哥在监狱当中受难，实在没有心情出去庆祝。等到回到监狱之后，狱警便对陈兆康说明此事，这陈兆康反倒并没有觉得被冒犯，而是从心底里感谢这位正义的狱警擅作主张，将其当成了预备的妹夫看待。而这正义的狱警得到眼前大舅哥的肯定过后，也是颇为欢喜，承诺自己一定会多多照顾陈妹，两人之间的友谊无形当中也迈了一大步。自从陈姐上次答应了食人仓之后，对方丝毫不客气，一来二去之下便让女方有了双方是情侣的假象，于是这食人仓便得以经常出现在陈氏家中。那一日陈妹出门的时候，正好撞见了食人仓与姐姐，礼貌地打了个招呼，谁想那食人仓是个好色之人，见到陈妹彬彬有礼的良家模样，顿时色欲熏心。可当陈姐质问他时，他表面不动声色，心底已经开始想着要怎样将陈妹骗到手。这天犯人们正在打着牌九，食人仓不顾往日情分，突然过来将一切没收，引得他和红孩儿的矛盾彻底激发，更是让对方对食人仓放下狠话，如果他明天敢再来，自己一定会搂着他一起去死。可食人仓丝毫不将之放在心上，待他走后，其他犯人纷纷出言挤兑，让那红孩儿拉不下面子，只能强装镇定，继续说着狠话。只有陈兆康和七哥想要将之劝醒，谁想直接激发了他的逆反心理，态度反而更加坚决。其实红孩儿此刻心中怕得要死，躺在床上睡觉的时候，眼泪更是不由自主地流下。到了第二天，食人仓再次前来，犯人们看着热闹，猜测着会如何收场。那红孩儿紧张的不能自已，汗水瞬间就充斥着全身。好在陈兆康怕事情闹大，捏住了他的下巴，不让其轻举妄动。他本想着和食人仓好好谈一谈，没想到身边的红孩儿却直接爆发，刚一动手就被其他狱警直接制服。可狱警们并没有停手的意思，反而挥舞着警棍狠狠地朝他身上招呼，直到把他打得惨叫连连，最后更是昏死过去。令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是，身材瘦弱的红孩儿竟然就这样被打死。狱长听到消息之后，警告了食人仓一番，让他想好要怎样处理此事，毕竟一旦有犯人投诉，他们可就都没有好果子吃了。于是食人仓想出了一个歹毒的法子，让医生捏造了一个意外死亡的报告，然后杀一儆百，打算给犯人们一个狠狠的下马威。狱长觉得此事可行，便点头答应下来，只是一切都被门外的狱警听见。很快食人仓便带着狱警搜查监房，一旦搜到了违禁的东西，就是一顿毒打。而知道红孩儿死讯的狱警趁机便将消息传递给了其狱友，对方瞬间崩溃。另一边，食人仓又来到陈姐家中吃晚饭，不过他是醉翁之意不在酒，更是早早和陈姐商量好了，先是用照片威胁，用陈兆康的安危加以胁迫，让陈姐不得不忍气吞声，将妹妹推入虎口，在汤中暗暗下了药。陈妹喝下之后意乱情迷，食人仓则趁机行了歹事。到了第二天，正义的狱警带着一番鲜花来找陈妹喝茶，得到的却是晴天霹雳。陈妹见自己的清白没了，只能留下一份血书。而在正义狱警的逼问之下，陈姐终于将真相一五一十地告诉了他。此时监狱当中已经一片静默，所有的人都沉浸在红孩的死讯当中，陈兆康则因为朋友的死也处在了崩溃的边缘。而正义狱警又带来了陈妹的死讯，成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，他彻底崩溃，一时之间群情激愤，犯人们也想让那食人仓付出代价，所有的人更是团结在了一起，打算一起抗议示威。谁想到了关键时刻，老鬼却成了叛徒，众人不得不终止行动。结果那食人仓为了威慑众人，竟然对鸡哥一顿毒打，正义的狱警看不下去，站出来与他针锋相对。可食人仓总想着以势压人，气愤之下，正义的狱警直接便摔了帽子。另一边的陈兆康则趁机将饭盒盖在了食人仓脸上，一时间犯人们蜂拥而上，与狱警打成一团，有人更是将家伙全拿了出来，犯人们顿时就如虎添翼，渐渐地压制住了狱警。此刻监狱里已经是乱作了一团，食人仓本还妄想逃跑，最后直接被陈兆康等人勒死在了绞刑室中。多年之后，陈兆康和正义的狱警穿上了带有橙色带子的衣服，成了监狱的老大。而当
新来的狱警询问他们到底判了多久的时候，两人一脸淡定地回答无期徒刑。本片的全名叫做《黑狱断肠歌之无期徒刑》，是继《弃牲猪肉》之后的第二部。作为一部2000年方才面世的监狱片，差不多是这类题材的最后一部作品。随着21世纪的到来，热血的古惑仔形象电影已经是越来越少，纯黑帮的电影更是质量与产量双双下滑。此时，当你看着昔日诸位黑帮老大们在这部电影里身在牢笼当中，恍惚之间不禁感叹，或许监狱的确就是黑社会最后的人生归宿。他们在这所牢笼当中，演员的去世，港片的式微，黑帮片的没落，这些昔日叱咤风云的大佬们，他们在这所牢笼当中终于逐渐凋零。我是树根朽木，感谢你选择与我一起虚度时光，如果有缘，我们下期再会。